拥抱世界，倡导多元。纪念芝加哥大学国际之家成立90周年。今天的活动是由以下几家单位联合主办的：芝加哥大学国际之家、芝加哥大学北京校友会、芝加哥大学北京中心、中国科学院大学李政道科学与艺术中心。非常感谢上述单位对本次活动的精心筹备，也特别鸣谢芝加哥大学校友会对本次活动的大力支持。我是今天的主持人王月，是芝加哥大学北京校友会新一届领导班子的成员之一。我们新一届领导班子的小伙伴们都积极地参与了本次活动的筹备，特别是我们的新任会长魏军和我们的这个本次活动的负责人徐进学长。徐进学长还专程从香港 赶到了北京。我们的小伙伴们都希望今天的活动呢能够圆满顺利，给大家带来一个非常难忘的芝加哥大学北京之夜。好，现在呢我们谢谢啊，现在呢我们就启动今天的正式议程。首先有请芝加哥大学国际之家的主任Dr. Dennis Rogers 致欢迎词。我下面呢简单介绍一下我们的那个Jorgens 博士Jorgens 博士呢还是因为有那个线上我还是用英文说一下。Now we welcome Dr. Dennis Jorgens to give us a welcome speech. Dennis Jorgens is the Director of International House and the past President of International Houses Worldwide. She got her PhD and Master from the University of Chicago. Now we welcome Dr. Jordan. Welcome, please. Thank you very much. Welcome and thank you all for joining us. I'm so delighted to welcome all of you to today's celebration of our 90th anniversary. And so thankful to the University of Chicago Alumni Club of Beijing, who reached out to us months ago with their interest to celebrate this momentous anniversary and to share their support and longstanding commitment to our International House community. The program is a collaboration between the Alumni Club, the University of Chicago Center in Beijing, the Tsung-Dao Lee Center of Science and Arts, the University of Chinese Academy of Science, and of course, the International House. As most of you know, International House at the University of Chicago was founded by John D. Rockefeller Jr. in 1932. From the day International House opened its doors, our mission has been to promote cross-cultural understanding, mutual respect, and friendship among students and scholars, and on the part of the people of metropolitan Chicago and the broader worldwide communities that we serve toward individuals of all nations and backgrounds. International House at the University of Chicago was part of a larger International House movement founded by Harry Edmonds, a YMCA official in New York City in 1909, who had a chance encounter with a Chinese student. His casual good morning on the steps of Columbia University Library provoked the response, "I've been in this country for 3 weeks, and you are the first person who has spoken to me." Inspired by this experience, Edmonds decided to investigate the situation of international students in New York City. Attempting to counter the loneliness and isolation of international students, Edmonds and his wife, Florence, started to have teas and Sunday suppers, a program all of our alumni are familiar with, in their home. Convinced of the need to find a place where international and American students could live together and thereby promote international understanding, Edmonds encouraged
John D. Rockefeller Jr. to build International House in New York City. Funded by Mr. Rockefeller, International House of New York opened its doors in 1924 as a residence and program center, which at that time served 500 students. As its first director, Edmund saw it as a place where people of diverse national and cultural backgrounds could share the experience of everyday life, and a place where person-to-person contact would contribute to global understanding. Later in the 1930s, Rockefeller established similar institutions in Berkeley, California in 1930, of course, Chicago in 1932, and Paris in 1936. He hoped that the contact between the houses would facilitate an exchange of ideas and experiences that would assist that the carrying out of a common purpose. Today, International Houses Worldwide is a consortium of 15 international houses that are financially and organizationally independent, nonprofit institutions which span four continents and are united by one mission: to provide students of different nationalities and diverse cultures with the opportunity to live and learn together in a community of mutual respect, understanding, and international friendship. A word about the opening of International House of Chicago. The cornerstone of International House of Chicago was laid on June 24, 1931, and our building formally opened its doors on October 5, 1932. Originally, there were residential accommodations for 524 students from any institution of higher education in Chicago. Mr. Rockefeller expressed in making this gift to the University of Chicago the further hope that not only would the building now being erected on the site on 59th Street, that it may provide not just living accommodations and facilities contributing to the social and educational welfare of students, but that it may also be used to promote international understanding and friendship of the people of Chicago and of the Middle West toward all nations and cultures other than their own. Since its founding in 1932, the International House of Chicago experience of international cultural exchange in a diverse community has transformed the lives of more than 42,000 people. Today, International House of Chicago continues to serve the greater Chicago community as a cultural and intellectual center for a wide array of programs. Over 100 public programs are held each year at International House. Those of you who are alumni will be familiar with the music and cultural performances, the outreach programs with Chicago area international organizations, collaborations with foreign consulates, language exchanges and discussions, and forums and debates led by distinguished guest speakers through our Global Voices Performing Arts and Lecture Series. The Graduate Commons Program offers fellowships and internships to University of Chicago graduate students and sponsors programs to help ensure the exceptional diversity of the graduate community connected to International House. For 90 years, our mission has never changed, and our community remains committed to this important work. As globalization brings new opportunities and complexities to our work, we continue to prepare leaders for the global community, and this mission resonates today with renewed urgency.
It is for these reasons that we have chosen the theme for our 90th anniversary celebration of Welcoming the World, Championing Diversity. As we celebrate this important milestone, we invite all of you to join us in recommitting yourselves to the work of International House and to uphold these ideas. Before concluding, I want to thank our previously mentioned partners with a very special thanks to the Alumni Club of Beijing members. There are so many of you that were involved, and we appreciate all of your efforts in sponsoring this program and in supporting International House. Many thanks as well to all of our speakers you're about to hear from. On behalf of the global International House community, I want to welcome you again and thank you for joining us today. I invite you to visit us on the campus when you're next in Chicago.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Dr. Judges. 现在呢，我们有请芝加哥大学北京中心的主任葛泽宁博士致欢迎词，有请。Good evening. Welcome to today's event. Thank you for coming, actually. I myself, unfortunately, I only stay in my house for only one night. So I cannot really claim myself as the iHouse alumni. But 从一开始我就觉得这个活动非常有意义，所以我们北京中心的非常疫情之后，这个是我们北京中心做的第一场，就是真正的没有任何限制，也是那个没有任何的那个跟那个物业啊这种一些问题的一场聚会，所以非常非常的感谢大家能够光临，也能够希望大家能够在这样的一个今天晚上的活动当中呢，真正能够 enjoy， 而且我们有今天请到我们几位非常资深的几位 iHouse 的 resident 给我们大家分享他们在 iHouse 做了长达五年六年更久的时间的一些经历，这是一个非常 amazing experience 啊，所以我希望大家能够真的是那个 enjoy， 然后呢，让我们大家在一块回顾那个 iHouse 九十周年这样的一个走过的历程的时候，让大家要想到我们的未来，对吧？就是我们怎么样来秉承在芝加哥的这样的一个教育的一个传统，在 iHouse 这种四海之内皆兄弟的这样一个环境下，我们大家能够面向未来，不要为当前的一些小小的一些挫折，对吧，所迷惑，但是呢，我相信我们的未来一定是非常非常的美好，所以再次感谢大家的光临，希望大家能够在接下来的一个两个小时里头能够 有所那个收获，而且呢，大家如果是第一次来我们中心的话呢，你可以借这个机会也可以来对，参观一下我们中心，以后也是希望大家能够有空的话能够来我们中心停留。再一次非常感谢大家，我再一次也非常感谢各位今天我来参与我们的讨论，来分享经历的我们这几位 UChicago panelists， 还有我们在网上的几位那个参加的同事。今天的活动呢，反正就是由我们几个学校的几个机构主持。但是希望大家呢能够有一个愉快的时间。接下来我们在中心在从这个月以后，我们就会基本上恢复正常的一些活动。我们会定期或者不定期的开展一些重要的一些学术讨论跟研讨。我们很多的一些老师会逐渐的开始往中国来旅行，那么他们会来分享他们的一些研究成果。所以大家敬请期待，我们会发布很多。那么在我们整个暑期之前，中心呢会有非常多的一些活动，希望大家能够参与，因为这个呢也是我们中心在中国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使命，对吧？就是继续给大家传播知识。尽管你离开了芝加哥校园，但是呢，希望大家也能够有这样的一个机会，
能够继续的能够学习能够提高对吧大家知道我们浙大的校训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方面所以这一点呢我们中心在今年条件许可的情况之下我们还会有更多那我们 immediately 有一个活动是在三月初我们会当时这个活动呢是由于是何老师这个何志博老师商学院的他会给大家讲他这段时间研究中国的一些地方债的一些那个收获那么这个呢可能是一种线上活动但是我们会通知大家 把今天呢我就说这些那么再次非常感谢我们北京校友会同事们的那个精心准备谢谢各位好的非常感谢葛泽宁博士啊这个热情洋溢的这个致辞而且代表我们北京中心欢迎校友们经常回家啊常回家看看这个北京中心也是我们芝加哥大学这个中国校友们在 这个国内的家啊，我们其实也是感到很温暖。其实，疫情之前是经常在这边组织各种活动，现在这次回来之后觉得特别的亲切啊。那么下面呢，我们进入一个特别有意义的这个议程哈，这是我们这次活动还非常荣幸的得到了李政道博士的题词啊，他作为咱们 iHouse 的前居民啊，这个是非常非常难得的。 然后呢，我们还有这个李政道博士的代表将向大家展示他的这个亲笔的题词。现在有请李政道博士的代表。啊，对对对，来，等一会儿你来。 我先来，各位领导、各位市长，这个非常荣幸能出席芝加哥大学 International House 成立90周年的纪念活动。祝芝加哥大学中国校友在北京欢聚一堂，薪火相传，行行文致远。1946年，芝加哥大学张开了他的宽容双臂。 接受了一个没有大学毕业文凭的学生，为他的博士研究生开启了李政道先生在理论物理前端领域的科学旅程。当年在美国在日本扔了原子弹以后，蒋委员长希望中国也能知道原子弹。为此，当时的兵工署署长于大为。 推荐了物理学家吴大有、数学家华罗庚、化学家郑兆伦，组成了一个考察组，赴美学习原子弹相关的技术。每个教授还允许带两名学生同行。吴大有先生就带了李政道和朱光亚到了美国。到了美国以后，这个考察组就解散了。 因为美国不向外国开放原子弹技术，这时候吴大有就带着朱光亚和李政道去了 University of Michigan， 因为这是吴大有的母校。可是密歇根大学只收朱光亚不收李政道，因为李政道没有大学毕业文凭，所以呢，李政道就跑来跑去跑到芝加哥大学。 芝加哥大学不拒一个奖人才，录取李政道为旁听生。之后，又在费米教授和其他物理教授的极力推荐下，将李政道正式录取了为博士研究生。所以，李政道对芝加哥大学感情是很深的。 芝加哥大学是李政道先生的一个福地，李政道出生于上海，祖籍是江苏苏州，他曾在江东吴附中或者江西联合中学就读，因为抗战中学没有毕业，43年以同等学历考入了浙江大学物理系，从此就走上了物理学之路。 后来又转到西南联大，是从吴大有教授，
1946年跟了武大有去美国，最后进入了芝加哥大学，师从费米教授。1950年获得了博士学位，53年任芝加哥大学助理教授，3年以后，29岁的芝加哥李政道成为哥伦比亚大学200多年历史上最年轻的正教授。 57年，31岁，与杨振宁一起获得了诺贝尔物理学奖。他们这项发现由吴健雄的实验证实，所以李政道和杨振宁是最早获诺贝尔奖的中国人。自从20世纪70年代初，李政道开始回国访问。 为祖国的科学和教育做出了很多贡献。他积极建议从重视科技人才的培养，重视基础科学研究，促成了中美高能物理的合作，建议和协助建造了中北京政府电子对讲机，建议成立了自然科学基金会，创立了科斯比亚项目。 推荐了915名优秀学生留学美国，建立了博士后制度，而且成立了中国高等科学技术中心，然后又利用自己私人的存款建立了捐赠基金，赞助中国的大学生在暑期参加科研实践。李政道。 同时，对艺术和中国的历史文化也有着强烈的兴趣。个人也喜欢随笔作画，并积极倡导科学和技术的艺术的结合。现在，李政道先生年事已高，今年已经96岁，但是身体还很健康，胃口也很好，高兴了还能喝点小酒，走路也很稳当。 每天出外散步有1个mile，不用拐杖。他现在住在旧金山，享受四季如春、阳光明媚的好天气，比在纽约强多了。因为他在纽约会忍受硝酸之苦。 他晚上还会坐在他的书房窗前，面对金门大桥的灯火，翻看自己当年出版的论文，自己写的论文，回忆当年自己撰写这些论文时的细节，如何考虑到这些关键点。他是这么聪明啊！他基本上与外界断绝来往，不见访客。 自己过着平坦、清静与世无争的生活。李先生曾经指出，基础科学的研究有两个非常重要的方向：天体物理的极大方向和基本物理的极小方向。这两个方向极大和极小是互不互成的。21世纪科学追求挑战新问题是暗能量和暗物质。 在基础科学研究的征途上，人类对宇宙世界的探索从没有停止过。李政道先生衷心的期望芝加哥大学的校友用自己的智慧和学术为祖国做贡献，让祖国进入科学技术繁荣发达的新时代。谢谢大家。 这个我插个介绍一下哈，这个王顺林教授呢是刚才说那个李政道中心的中国高等技术研中心的学术委员会主任，也是李政道先生在国内的代表，所以我们做跟李政道相关，虽然我们是那个领导培育中心，但是跟李政道这个联系啊，都是通过王老师来进行，我们没有权利来联系他，因为他年事已高，那不让学校也不让打扰。 所以这次提词也是
那个王教授的努力，让那个李道先生手颤抖抖的情况下，给我们提了这个这几个字，所以这个感谢王老师。非常感谢这个恒春林教授啊，给我们那个。 非常详细的介绍了李政道博士当年的求学的经历啊，以及他的这个就是得诺奖啊，还有他现在的一些生活的这些情况哈，特别的亲切。大家听完之后是不是感觉我们芝加哥大学还是挺有眼光的，相当有眼光，对吧？我们是非常非常的就是，应该说我们非常荣幸的得到了这块宝，而且我们。 就是希望李政道博士长寿啊，他为中国也是做了很多有益的事儿，包括这个创立这个 叫什么 CUSTEA 的这个项目啊，给中国培养了很多的物理界的人才，是非常非常好的啊。那么我们下面呢，而且他还创立了我们中国科学院大学的这个李政道科学与艺术中心啊。下面呢，我们就是有请我们这个中心的执行主任，我们的朱伟先生啊，来给我们。 致辞啊，做这个主题演讲，谢谢，有请朱教授。好，谢谢大家啊。这个，刚才那个王教授可能没特意读一下子那个李道先生的那个贺词啊，我来念一下。本来是想让李道先生多写几个字啊，因为他身体不行。 完了，王老师说你让尽量少写点吧，所以他只写了八个大字：薪火相传，行稳致远。李政道，2023年2月。刚才那个主任说了，那我们中心呢是其实就是李政道先生倡议这个成立的，全称叫中国科学院大学李政道科学与艺术中心。 这个成立过程中呢，当然是经过一段时间，然后王老师在其中也做了大量的工作，再加上我们学校当时那个校长是丁正礼先生，丁正礼这个先生，还有那个董书记，他们几个极力推动这个事儿，所以落地了。其实我们那个中心的主要目的呢，是把李政道先生提出来的那个科学与艺术融合的理论付诸实践。 李政道先生说过很著名的一句话，就是科学与艺术就是一个硬币的两面。其实他把科学和艺术提到了平等的位置，它俩同样重要。所以我们整个中心的工作呢，就是围绕着这个李政道先生这个整个的这个理论来进行。其实我们简单汇报一下我们所做的工作。李政道先生这个科学融合的真正的含义呢？ 我们理解可能就通过这个这几个方面，科学艺术融合呢，首先我感觉从我们本身是艺术家，我们的名誉主任是李政道，主任是欧阳自远院士，那都是他越之夫大科学家，我是执行主任，我是艺术家，所以看着我们那个架构，还有我们几个副主任呢，都是也是各行各业，包括学音乐的，所以学建筑的，也都是相当有成就，我们做这个。 事情本身呢，我们理解是，科学艺术融合，首先是应该是在我们从实践经验上看，首先是手段上的融合，因为我们是作为艺术家呢，从艺术史的角度看呢，艺术史主要分三个阶段，就古典主义时期、现代艺术时期和当代艺术时期，这三个时期呢，其实科学和艺术一直是如影随形的，你比如在古典主义时期。 那个解剖学、透视学、色彩学，这其实这都是科学，它不是艺术。但是如果古典主义没有解剖学、透视学和色彩学，它是完成不了它历史使命。所以这个从那个艺术这角度讲，就是科学帮助了意识，艺术在各个不同的时期完成了它的使命。当然呢，到了现代艺术时期呢，当然古典主义它是就是恢复正常视觉。 大家稍稍普及一下艺术，普及一下艺术知识啊。就古典主义在那个视觉上，它是正常视觉，就是说你在画一个东西的时候，它都和人眼睛看到是一致的。你比如说达芬奇画的《蒙娜丽莎》，大家知道哈，这就跟真的一样。
还有很多的那个历史上很多那个像达维特啊、安格尔啊、拉斐尔啊、什么米开朗基罗啊这些人，他们都是借助了科学手段，把艺术这个历史时期要求的，像柏拉图说的那个历史时期，艺术其实就是模仿自然。但在模仿自然的过程中呢，其实人类花了好长时间，到1887年塞尚出现之前，就包括古希腊、古埃及，都是从这个追求正常视觉的角度来完成艺术的使命。这个期间就借助了科学把它完成了。最后人类就像我们用了前辈们的积累下的经验，我们想画什么想画的和真的一样，对于我们来说那没什么问题。为啥没问题？因为科学帮助艺术家掌握了一套把东西恢复成正常视觉那种方法。这就是艺术需要感谢科学的地方。但是呢，科学到了照相术的出现，就照相机，照相机出现之后呢，这个突然艺术的很多功能被科学代替了。比如艺术有一个功能是会这个记录一些东西，记录东西你比如历史画，比如说达维特画的拿破仑加冕，是吧？就是这个赫拉很多这个历史场面，花了好多时间去收集资料啊，去弄来弄去把它画出来，还不一定和当时一样。照相机出现了，他只要参与了那个事件，哗哗一照几千张几百张图片出来，把那历史就留下了。但是这个只是艺术的其中一个功能，但是大部分功能的不一定是这个。就像西方人，在稍稍有点钱的人，这他一生中肯定当过一次模特。他为啥当时没照相机？我想给祖孙留下了我的形象，当模特，然后就请个艺术家来画一张肖像。哎，但是照相术出现了，他迫使，但是艺术史的转折呀，他从根儿上讲，他不是因为照相机的出现才转，因为艺术，西方艺术是这样，就是一个艺术假如发展到顶峰，他没路可走的时候，他肯定往另一方向走。古典艺术其实是这样，到那个塞尚出现之前就是印象派，大家知道印象派，莫奈啊、马奈啊，这一部分人，他们的出现就是把古典主义推到另外一个高峰，就是说之前那个古典主义完成了造型的那个恢复正常视觉，印象派出现借助科学，因为色彩学，物理学发明了，就是从三棱镜把色彩分离出来之后，发现啊，颜色是这样，它里头是这样，所以它产生印象派。到这个时候呢，艺术的古典主义的艺术使命就是到印象派把色彩学解决了，把造型艺术中的色彩给解决。所以1887年这些塞尚出现之前，古典主义完成了造型和色彩两大部分。所以大家在艺术史上称印象派是古典主义的最后一个高峰。所以他这个时候他开始往进入现代艺术阶段，但是照相术这是科学，起了催化剂作用。使艺术往另外一个方向转，这就是科学和艺术在这个时候，它是帮助艺术这样往另外一个方向。它前面帮它完成了，后面又帮它摧毁。但是到现代艺术呢？现代艺术它一个大家记住一句话，这是也普及一下艺术啊。古典主义是正常视觉，现代艺术是非正常视觉。现代艺术讲的是你记住在视觉，它讲的是非正常，就跟真的不一样。那真的不一样，就是说。原来那些科学手段没用了，比如说色彩学、解剖学啊，什么这透视学没用了，因为他的追求和真的不一样。这个时候好像是科学艺术往两个方向走，但是别着急，现代艺术到后期的时候，干脆把科学直接用在艺术上，比如说到这个后期的抽象表现主义，到极简主义、后极简主义，他就直接把那个科学这个产品、工业产品。直接用到艺术上。到这个时候，其实科学又帮助艺术完成另外一个高峰，同时也使艺术在抽象表现主义后期往当代艺术上转。就是科学很有意思，它一直帮助艺术，完了又推艺术，使它往高了提，又给它压下去，啊，来来回回如影随形，反正就从来没离开过。现在到抽象表现主义的时候，极简主义结束之后，就是科学又帮助艺术解体了。其实抽象表现主义又是现代艺术的最后一个高峰，
又是现代艺术的掘墓人，科学在里头起了很大作用，所以出现了当代艺术。当代艺术是观念体系，就是观念。当代艺术就不用说了，观念当这个当代艺术的这个观念，当观念成为艺术，其实跟李让说的科学艺术融合是一个核心的东西。所以我以前论文专门写这个事儿，我说李让先生的科学艺术融合是当代艺术的核心价值观。他为什么这样？当代这个观念，他通常因为我们通常讲艺术它是非线性思维做主导，跳跃性思维讲灵感，啊，完了就这个结果到了当代艺术不行了，你光这个跳跃不行，观念其实是理性思维。所以李政道先生的科学融合在当代艺术这一段它是核心的价值观。所以我们领导中心这个招学，我们自己招学人的主要的那个这个是培养当代艺术家，因为艺术的主流就是当代艺术，所以我们现在就是我们用李政道先生科艺融合这种理论来培养学生，我们带博士带硕士都是科学家和艺术家一起带，所以让科学家懂，让那个艺术家了解科学家是怎么做实验，而且同时我们给那个科学家上艺术课，让科学家了解艺术是怎么思维的，这样可能双向促进，才能真正达到我们李政道先生说的，就像我们回答前面的质问说，中国为啥培养不出大师？我感觉科艺融合，李政道先生的科艺融合是培养中国科学大师和艺术大师的一个很重要的途径。当然这个我简单说几句，这是那个手法和思维方式融合，但最关键的是最后一点，我感觉李政道先生的科学融合还有价值观的融合。科学家是让研究世界自然的，让大家了解自然是怎么回事，艺术家其实他是人文学科，他是告诉你世界应该是什么，科学告诉你世界是什么样，艺术也告诉你世界应该是什么，就是像我们理想那样发展。所以当代艺术它是直接是反映现实的，它是推动人类进步的。艺术不能用进步来形容，但是艺术的使命是推动人类进步。其实这是李政道先生科艺融合的比较核心的东西。好，谢谢大家，我说了那么多。好的，非常感谢我们周伟教授啊，用特别生动的这个语言向我们解释了这个科学和艺术这两个看似有点离得远的这个学科如何非常好的融合在一块，而且呢如何这个交替的发展起来啊，所以特别受益。今天确实是因为时间有点紧张，所以要不然大家真是没有听够哈。那我们下面呢就是进入我们的这个校友分享的环节啊，我们今天请来我们三位优秀的校友，他们会给大家做一个简单的分享。首先呢有请我们的那个陈立光师兄啊，陈立光师兄，我们这个资深的校友啊，也是这个海松资本的创始人 CEO 和管理合伙人啊，他们的公司现在也是做得非常好。下面有请那个咱们立光师兄。Hello guys, can you hear me well? Can you hear me? Okay, I guess. Hi Denise. Hi Denise, Michael, and the faculty member and the staff from University of Chicago. Thank you for your time, taking early time to join us and the fellow alumni on site and online. This is Dave Chen, Chen Liguang. Thank you. It's my great pleasure of attending the 90th anniversary of iHouse celebrations tonight virtually. Sorry that I can't join you guys on site since I'm traveling currently. Thanks to Professor Zhu's great illustrations on the art history and the science and art relationships, which I'm very naive and no idea about, to be very honest to you guys. But it looks like I enjoy what you just said. Great. And also, I want to concur that what Denise and Jennings just said. It's a great honor and appreciation of living in the iHouse. Unfortunately, I never lived there, but I have been there for several times. It was a great memory. We have over 500 alumni living in Beijing, Shanghai, Shenzhen, and China in general, which is a great community.
So in addition to connect with our alma mater, the University of Chicago more often, we should gather more to learn more to each other and to support to each other, particularly after right after the COVID, and to find every excuse to get together, just like tonight's event, you know, every excuse. Since tonight, the purpose of gathering tonight is to get together, to talk to each other after a long while, having seen to each other and having fun. So I would like to stop here to save the precious time. Thank you and hope to see you guys in person more often. Thank you. 好的，好的，非常感谢我们的陈继光师兄啊，这个肯定是起了个大早，不过看起来还挺精神，那个感谢啊，下面我们有请我们的第二位校友啊，是我们的那个孙继刚校友啊，他也是我们芝加哥大学北京校友会上一届的会长啊，我们的前任的会长，也是海松资本的这个管理合伙人啊，我们有请那个孙学长 Adam. Hi everybody, this is Adam Sum, and it's a great pleasure to have this opportunity to share my congratulations to everybody who have lived in iHouse. You know, for me, when I first got to Chicago in 1996, you know, I still remember the package I received first, you know, when I was still in Beijing, you know, preparing for the trip. You know, I received a package from iHouse. You know, it looks really good. I still remember, you know, the time I put my hands on it and opened it up. And unfortunately, just like Dave, you know, I was not able to live there. And the reason is quite simple, because it was a little bit beyond my budget. So anyway, you know, iHouse was the first thing I remember. And it's a great memory for me, because it represents a whole different new world. And I want to, I also listen very carefully about all the guests, you know, have shared their experiences about iHouse, about University of Chicago, and also most importantly about the 90 years of tradition and heritage. And for everybody here who either lived in iHouse or who didn't have the chance to spend time there, I think, you know, we all remember the building, you know, the environment, and all the friends, you know, we got to know on campus. So I hope that everybody will pass on that tradition to all the future students, and let them know what a wonderful experience we all had there. And hope that, you know, we will all keep the memory of the university, of iHouse, and of all the friends, professors, you know, we got to know there for the rest of our life. Again, congratulations and thank you very much. 好的，好的，谢谢孙继刚学长。那么我们现在有请第三位校友啊，我们的朱伟校友，他是前埃森哲大中华区的主席，也是现任海松资本的venture partner。 大家好，非常高兴，也很荣幸啊，这个获魏会长和这个主办单位的邀请啊，让我今天在这里致辞。刚才那个立光校友还有基刚校友都讲得非常好，我呢，也很，其实我很高兴啊，因为我的确是 iHouse 的这个 resident， 也有很深的体验。 在致辞前，我也特别想提到哈，其实本来今天应该来这里致辞的是咱们的另外一位荣誉校友，是这个孙晓迪同学，他曾经在
iHouse 生活和工作多年啊，但是因为这个 legislative 原因他不能参加，我特别的想啊在这里也向他致意，回想起我们在一起 iHouse 的很多快乐的时光。我是1990年到芝加哥，当时呢进入商学院，可能是中国最早进入这个咱们大陆同学最早进入芝加哥商学院的第一批同学。所以当时到了之前呢就注册住在 iHouse。其实当时我对 iHouse 的印象应该就是一个大的一个宿舍楼。但是我到了以后才体会到，其实 iHouse 绝对不只是一个宿舍啊，其实也给我留下了很深的印象啊。其实我特别想跟大家分享，我相信在座有很多咱们 iHouse 的这个同学，住过 iHouse 的同学和校友啊，都有很多共同的体验，我也想借这个机会做一点分享。首先呢，我感觉到呢，这个 iHouse 真的是一个 big house， 也是一个 home， 是真正的学生之家。我想我们不需要去赘述它的很多的 facilities， 但是它给我们很真的就是一种温馨的家的感觉。芝加哥呢大家都体验过冬天来得早。我记得1990年的冬天呢游来的尤其早。我是9月1号入住，大概9月8号就下了场大雪。每到这个傍晚或者晚上，这个大雪纷飞，冰寒刺骨，对吧，这个北风呼啸。当我们从学校的这个教室走回或者跑回宿舍的时候，当你走进 iHouse 那一刻那种温暖的这种暖风扑面而来，就让你有一种家的感觉这个温馨的感觉是我一直觉得很深很深的一个印象，是在之前很多的这个宿舍楼里所不能给我们带来的。iHouse 呢也是一个真正的国际之家它的名字真的是名副其实。在这里呢我真的碰到过很多的学生来自全世界的各个角落，代表各个系科各个学院各个专业他们不光是给我们带来了一个这个同学的汇聚，其实是带给了我们很多很多的这个在认知上知识的共享甚至一些生活体验的分享我记得有一次我在这个阅览室在读书，读的书的时候，旁边有一位同学就跟我聊起来，他是来自黎巴嫩在这个已经有两三个这个学位，而且呢会五六种语言。我当时特别震撼我觉得在这个 house 里头其实蕴藏着很多的全世界最优秀的人才。我也曾翻看过咱们 iHouse 的学生目录，在这里我看到过我们很多著名的中国学者曾经在这里学习过，甚至早在上世纪三十年代所以 iHouse 真的是一个培育世界人才的一个之家甚至是一个摇篮。最后我特别想感念的就是 iHouse 真的是一个文化之家，在这里我们得到了很好的文化的熏陶我就记得举例就是我记得当时举办了这个黑泽明这个电影周和西班牙电影周，让你作为一个学生在美国真的深深的体会到东方西方各个地方的文化在这里不光是让你在学业里有所成就，更重要的是在心灵上有很多的美好的东西可以让你去学到去感受到这样的话可能会有很多我相信我只是代表同学们去分享了一下这样的一种这样的一些体验总而言之呢，包容优异和放眼世界这就是我知道了 iHouse。 我也想最真心的祝贺 iHouse 九十华诞并期待着这个 iHouse 被抚育未来的世界顶尖的人才发挥其杰出的更加璀璨的作用。谢谢大家。好的，我们非常感谢朱伟学长的这个分享特别生动，就是自己在当时，这是我们一个真实的这个住民的这个分享尽管我自己呢也没有住过 iHouse 因为我是当时住在 Regents， 然后但是呢我的这个开学之后的第一堂，因为我们的国际学生是要有一个国际学生是要有一个欢迎的仪式这个呢是在 iHouse 举行的，然后我第一次，它离校园又特别近，然后让我感觉特别好，就特别的温暖然后那个而且它的那个大浪子非常的漂亮，就是给我印象特别深所以那个现在呢我们就进入我们的最后一个环节就是我们真正请一批我们的这个 iHouse 的住民那个来给我们做这个分享他们的经历。好，我们这次一共有六位嘉宾，但是我们现场来了三位，还有三位呢就是在这个各个地方，有一位于教授在上海，然后呢包学长在深圳，
还有我们的李总啊，是在现在是在美国的哪个地方？我现在不是太清楚啊。那请我们现场的谢丹夏教授啊，谢教授，然后还有我们的马大伟教授。Professor Ma, can you please go to the panelist? Yeah, panel discussion. And 还有那个姚晨教授。好的，我这个因为今天都是第一次见到大家哈，对，请大家落座。可以，大家知道啊，我们这个 iHouse 有一个这个 mission 啊，我们的使命呢，就是要让来自全国各地的这些学生也好，学者也好，让他们能够在这个多元化的环境里来能够共同的生活和学习，从而培养出能够终身受益的这种领导力啊，然后这种尊重和友谊啊，然后 iHouse 在这个90多年呢，一直是在朝着这个方向来努力，而且他也确实培养出了一大批优秀的人才。我们刚才这个我们最优秀的我们的李正道博士也是出自我们的 iHouse 是吧，然后今天呢我们也同样请到了一批非常优秀的这些学长们啊，那个来给我们做分享。那么我们的第一个问题呢，就是首先请各位学长做一个自我介绍，大概两三分钟啊，因为有我们那个 Professor 马在Could you please give us a brief introduction of yourself, 2 or 3 minutes per time per person? I'm very happy to be here tonight. My name is Daniele Macuglia. I want to thank all of you for being here tonight. I want to thank my friend, what up and yo? And I am a professor at the Academy for Advanced Interdisciplinary Studies in the Department of History of Science, Technology, and Medicine at Peking University. 各位校友，再次重聚。我是现在在这个清华大学社会科学学院任教，就是这个经济学副教授。然后就是说，实际上是2017年从这个浙大的经济学这个经济系，对，就是获得博士学位，然后回国任教。所以说刚才这个李先生的，我觉得这个薪火相传，我觉得非常的。这个有共鸣吧，说包括就是我们的这个前辈对吧，以及就是说包括我自己的现在的博士生已经有毕业开始任教了，所以就是我一般对外都会讲说啊，这是我们的浙大的学术二代对吧，就是所以我认为这个还是非常有感触的，也希望能够把我们浙大的这个精神就是说这个对于学术的追求，而且这个浙大的学术精神可能在美国来讲还是非常有特色的，就是说他对于这种应该是美国特别原创的这种对于真理的对于这种对吧科学的热爱，我觉得可能是一个独特的存在，所以就是说这个也希望能够实际上就是说浙大的这个精神我觉得其实对我们中国的这个学术界的影响是非常大的对吧，从我们的这个对吧李政道先生然后杨振宁先生，然后还有就是说其实最早的这个像叶启孙对吧，就在对清华的这个影响，包括这个梅贻琦校长反正也是在是有这个浙大的这个学位的，所以就是也是我觉得这个希望能够延续我们浙大的这个薪火。好的，谢谢教授啊，我们有请姚教授。大家好，我叫姚晨，我是目前在中央音乐学院作曲系教作曲，
然后我是2001年到2006年在iHouse住了6年，然后这个iHouse的那个钢琴啊，那个lounge那个钢琴，然后地下还有钢琴的这个练习室，所以其实对我非常好，非常友好，我有很多观众，我当时是古观众，所以这个很有感情，所以我专门来跟大家分享。 太好了，这个特别形象，它的那个漂亮的lounge里面有钢琴，对，想想这个场景都很美妙。那我们现在呢，有请线上的三位嘉宾啊，顺便跟大家说一下，这张图可能就是1932年刚才那个 iHouse 成立的时候的这个图景啊，刚才那个我们的 iHouse 的 director Dr. Glaudens 说过这个事情啊，那我们线上的三位嘉宾现在有没有连线上来啊？ 好的，那先请于教授吧，还是他们是怎么个排序？好的，那我先来介绍一下，各位校友、各位朋友，大家晚上好，我是来自复旦大学社会发展与公共政策学院社会学系的老师，我叫于志源，然后我自己是在1999年到2005年在浙大读社会学的硕士和博士期间，我在 iHouse 住了6年，所以今天非常荣幸作为iHouse的这个residence 来分享，谢谢。好的，谢谢于教授。那下面是请李总啊，还是请包总啊？你们二位哪位先来？师兄先来啊。哦，李总是大师兄。李总，那我先来，能听得见吧？ 可以可以，哎，大家好啊，就是今天非常高兴，前面几位本来说的给我们说2-3分钟的时间，我看前面的咱们这学长啊学友的全都介绍的就几十秒，我本来真的是觉得这很难得的一次机会，真的是这个觉得这样机会非常难得，想跟大家多多的交流。我现在是在洛杉矶啊，所以我现在是凌晨4点钟的时间，我这是中，我们现在外边下着暴雨，今天这个网断 了2-3次，我希望咱们这个接下来我分享的时候，这网别断了啊！我李嘉强，这个一个巨蟹座的男人啊，命里注定，要了解这个星座的话，就命里注定就是顾家，我给自己就是定义为是 family man 啊，那我的这个职业成就确实不像咱们这个其他的学长学友或者学弟这么高。 但是我觉得我也走了人生的这个职场的第三条路，就是说咱们职场里边有第一种路是创业，第二个就是你是有职业的，那么就是这个你是 employer 或者 employee， 我呢是大部分的时间我是一个 freelancer 我是现在是做独立的这种管理咨询、培训和教练。 那我自己的这个客户呢，已经是有这个60多个细分行业的300多家咱们国内的这些代表的企业，包括外企、国企、什么民企、央企，那我自己个人生活的话，我说的 family man， 那我自己的职业背景，其实我想咱们所有的这个嘉宾的职业背景，在百度百科上面都是能看到的。那么我家庭有一个已经结发30年的，今年整整30年的妻子，就是太太就在现场，我们阿凤可以跟大家这个打个招呼。然后的话，我有一儿一女，你们现在看到的这个背景，就是我儿子现在的话这个就读的南加大的电影学院，我正现在在洛杉矶，所以就跟他住在一起。我们在美国的家在波士顿，我过几天会去波士顿，我女儿呢是在伯克利音乐学院学音乐制作专业，刚才朱伟教授讲科学和艺术的这种结合，我特别激动，我就觉得我两个孩子，你们听了好像我们家以后要成艺术之家了，他们的电影音乐制作真的现在都用到了很多的科学的手段。 本来我是，如果咱们一旦咱们电影咱们之大有电影学院，那我肯定让我儿子去读电影，在读之大了。那我女儿呢，现在的话学音乐，因为这次我太太也特意想跟咱们姚教授姚崇教授多多交流，因为她搞古典音乐的，我女儿主要是搞这个现代音乐啊。
那么我呢，就是这个先说这么多吧。其实的话，跟大家想分享很多。我看前面咱们几个校友都说的这么简短，我就不说多了啊。父亲他已经占的比别人时间多了，我非常高兴能够代表我老公来这儿和大家见面，真的 iHouse 给我留下了非常非常温暖的感觉，因为那个时候我们还没有孩子，所以我就不多说了。我觉得刚才就是艺术和科学美妙的相连在我们家其实特别能体现。我老公和我有30年的婚姻，他也是天下最好的男人，好，谢谢你的夸奖，然后让包胜伟来说吧，包胜伟这边也是我们校友。妈妈，爸爸，我希望我的未来能够有你们这样的婚姻，这就是我最大的追求吧，谢谢。好的，现在有请我们最后一位嘉宾啊，我们的包学长，来自深圳的包胜伟学长。你好。我能等一下啊，我看我能看到吗？能看到你。可以，也能看到，也能听到，请讲。好的，谢谢师兄。各位学友好，王月好，因为我跟王月也是老朋友了。我是包胜伟，就2021年到2023年在。Harris 学公共政策，在 iHouse 呢，我回来之后我想了一下，我其实就住了一年，因为我有两年，我一共在芝加哥待了3年嘛，有两年其实我住在外面，但是回来之后我感觉我好像一直住在 iHouse， 所以对 iHouse 的感情特别深。这次呢，非常荣幸，受邀能参加这次90周年的活动，因为我现在在深圳工作。他们组委会的人说有北京和深圳的发言嘉宾，有上海的发言嘉宾，得找个大湾区的同学来，所以这样我就来了。前些年从北京来的深圳工作，来了之后呢，先去了一个单位，后来朋友说，哎呀，你们这个又是温州人，你还是在深圳别去单位工作，还得创个业吧，所以现在还在创业哈。但现在呢，在一个比较细分的教育元宇宙领域吧，另外和一个北京的教授合作了，研发和生产一个特证的菜型化妆品。因为我现在人在深圳和香港两地嘛，我经常会去香港。现在我们几个合伙在香港成立一个公司，专门做特证，就是差异化化妆品的出海销售。谢谢。好的，好的，谢谢包学长，谢谢各位学长的介绍啊。那么下面我们进入第二个问题，请您讲一件令您印象深刻的发生在 iHouse 的事情，而且呢，根据 iHouse 的这个它的使命以及您在 iHouse 的经历，对您后面的职业发展有哪些影响？Could you please tell us something that impressed you the most happening in iHouse and also the did the mission of iHouse and your experience in iHouse have any impact on your career development? 你好，我非常喜欢 iHouse. And today my day actually really started in a very oriented way towards iHouse because I received a call when I woke up from Professor Lorna Strauss, who just turned 90. And who has always been a great supporter to International House. She's an emerita professor in the biological science division, as well as having been a dean for students, as she always says, at the University of Chicago from 1967 to 1982. So we had some time to share memories about International House. And we really, decided to have a moment to reflect about what meaning is International House represents for us today. And the fact that we're all now here tonight, actually is an indication of the fact that International House
has been important in our lives in a way or the other. I noticed that the people in charge of organizing this event have been very, very devoted to setting up all single details, and we have been creating a WeChat group and we exchange many ideas over the last few days. When I think of International House today, actually I have to say, I think a lot about Director Denise Jorgens. Director Jorgens, Denise, is a person who fully understands the meaning of diversity and inclusion. And she has been just the right person for International House when I was there and even today. Denise has supported me and has supported the entire community when I was at International House in all the ways she could. I arrived at International House in 2009, and actually I played a variety of leadership roles there. I started as a residential fellow and I received a fellowship at first, sponsored by a Chinese family, Ming Sun and Anita Cheng Fellowship. So that was my first year at International House. Then I became a community fellow and then the leader of the community fellows for a number of years. And Denise has always been very close to me, and I truly appreciated all that she has done. I think that this is really meaningful for me. When I first arrived in Chicago at International House, I was a young student coming from a small town in Italy, and finding myself at International House meant a lot for me because I met many friends there. These people really helped me a lot to make a transition in such a big city. And otherwise, I think I would have probably found myself living alone or with a roommate in an apartment and maybe just hanging out with people from my department. And yet at International House, I found a family. I found a big community and I made many friends. Now, everywhere I go in the world, actually, I can find some friends from International House. Tonight, I met my friend Sylvie. She was there with me at International House when I was the lead community fellow. And really everywhere I go, I can find friends from International House. So this is a wonderful feature that actually we all share together. Okay, thank you, Professor Ma. 下面呢，我们有请于教授来回答一下这个问题。于教授。 好的，谢谢主持人。 我当年在1999年，在我本科毕业以后，我申请到了到芝加哥大学读这个硕士硕博连读，所以我当时选住处的时候，我就看到了 International House 当时我就被 I House 的这个介绍所吸引了，因为它非常强调一个多元的这个文化环境，强调国际视野，所以我非常喜欢，所以我就。 这个入住，那么在 iHouse 我还担任过这个拿过奖学金 fellowship iHouse 的 fellowship， 所以我和这个 Denise 还有 Mary Beth 两位都有很深的合作，所以我留下了非常深刻的一些印象，包括刚才主持人说的每年的国际学生的 international student 的这个欢迎仪式，开学的九月份的欢迎仪式都是在 iHouse 我记得和当时和那个 Hugo 校长。 这个交流，觉得这个学校的校领导非常重视学生，特别重视国际学生。那么我印象特别深的就是这个 Global Voices Program， 因为我作为这个 iHouse 的 Fellow 的话，我专门还策划过好几期和中国相关的 Global Voices Program， 介绍中国，有中国的学者，也有美国的学者研究中国问题，所以我觉得 iHouse 也提供了一个非常好的学术交流的平台。 对于我们有机会到美国留学的学生来说，我觉得帮助美国的群体社会群体了解中国，帮助中国的这个青年了解美国这样的一个文化使者桥梁的作用是非常重要的。
所以这个给我留下了非常非常深刻的印象。还有我们刚才那个马教授介绍的这个 Denise 啊， Denise 为主的这个 iHouse 的工作人员，真的他们非常好的这个体现了对多元文化的这种尊重啊，真的。所以特别是我记得我还策划过 Festival of Nation 啊，这个文化展示的一个节日活动啊，所以他们邀请了各个Chicago 的这些文化社区，这各个族裔的这个文化代表团啊，演出团来做表演啊，所以还有食物美食啊，这个就是非常体现了这个对各种多元文化的一种尊重啊，这些的话对我的印象是非常非常深刻的。好，谢谢主持人。好的好的，谢谢于教授。下面我们有请谢教授来回答一下这个问题。好的。这个我实际上在这个 iHouse 呢是个这个比较短期的剧，但是我觉得也是有比较这个可能也是就是跟这个王老师这个问题还挺，我觉得还挺符合的。就是说这个其实我是在成为知大的正式学生之前就在 iHouse 住过。就是说我们知道就是在比如说这个知大尤其是录取博士的时候，对吧，他会邀请你去有一个 campus visit， 就是说对吧，尤其是在美国，因为我之前其实在美国已经在去知大读书之前在这个其他几个学校有读过书，然后在这个华盛顿还工作过，在一个 think tank， 所以就是说这个当时呢就是拿到知大的这个 offer 之后，他会邀请我们对吧去这个知大去 visit， 然后就是说对吧想说服我们去接受知大的 offer。所以就是说当时呢是在就住在 iHouse， 所以就是说还是非常的这个就是住了应该有两个晚上嘛，就是然后这个对，就是系里面就是经济系嘛，知大经济系，然后也对吧，就是还有就是说除了跟这些教授们见面之外，还去晚上在我们的55街上那个可以喝酒打保龄球嘛，有那个地方。然后就是喝的醉醺醺的又回到 iHouse， 就是反正还是非常有意思的这个经历了。就是说当然也就住的比较短，就后来这个真正入校之后可能是对，我在主要在 UPC 那边，这个对，但是就是说对，当然我们还是经常会去 iHouse 办各种手续了，就是说需要对，就是我们国际学生的各种手续还都是在 iHouse 的这个去办理的。所以就是说那么就是说对未来影响对吧，因为这个在 iHouse 的一个很好的体验可能对吧，就是说对于我去接受知大的 offer 本身就很重要对吧，就是这个还是非常，我都忘了，可能是当时应该是免费让我们就是学校的这个arrange， 就是对吧，让就是说想吸引这些同学能够来知大，最后来读这个博士嘛，所以我觉得这个还是非常好的一个感觉吧，就是很温馨的一个小屋，这个然后也这个我觉得还是有很好的回忆的，应该是有十几年，对，2010年吧，10年的时候。好的好的，谢谢谢教授。那么我们现在讲第三个问题哈，那个我听说这个，我觉得大家可能也都听说过，我们 iHouse 有一个很多人共用的一个大厨房，然后呢里面呢发生了很多有趣的故事啊，那个可以请大家谈一谈吗？这回我们先请一下姚教授啊，姚教授先回答。这个 iHouse 这个 kitchen 呢它是一个共用的啊，然后每个人都可以自己的一个 locker， 然后它有一个冰箱啊，大家里面也有很多，所以其实这是一个很 iHouse 最重要的一个 social center 啊。那么所有的你认识你不认识都可以在饭桌上变成朋友啊。我觉得对我来说是云发生太多的事情，比如说大家在这里相识可能变成男女朋友，别人在 iHouse 里面吵架啊，当你这个 paper 写不出来的时候，到 iHouse 的这个 kitchen 里面去溜达一圈，还有很多人在凌晨2点钟在那做饭啊，就是这个 iHouse 是一个特别有意思的地方啊，就是说这个 social hour 是那个24小时
很多刻苦的学生。对于我来说，我觉得也有很多很多这个特别珍贵的这个体验。我觉得 iHouse 这个 kitchen 对我来说就是一个进入到一个真正的社会，进入到一个真正的世界的一个很好的一个途径和窗口。因为我以前是在艺术学院这个体系里面长大的，第一次来到一个综合性大学啊，知道还有神学院啊，还有社会科学院，还有经济系，还有政治科学系，就是你会知道很多很多很多啊，你平时在艺术学院里无法接触到的人类，是吧？对，那同样的反过来说，他们也非常吃惊啊，原来有一个音乐家也在芝加哥大学，因为其实音乐系并不是一个很大的系。所以大多数人都是学这个经济啊、法学啊、商学啊这些比较大的学科啊，而且非常非常对吧？但是音乐系其实它也是很好，学者这个教授非常好，所以我在那里也变成了一个传播音乐的一个小啊，我跟他们去讲，芝加哥还有一个非常有名的交响乐团，叫芝加哥交响乐团，你们应该去听过，我也带他们。那很多人他们在芝加哥说我在芝加哥还有 Park 住了五年，我都不知道还有一个乐团啊，因为就是世界著名的乐团啊，还有包括就是说他们通过我可以知道音乐是怎样被创作出来的。那么Lounge 是有钢琴 ，Kitchen 其实也有一台啊，对，就是吃饭的那个餐厅也有一台小钢琴。所以其实有的时候大家聊起来聊兴奋了，我们就跑到钢琴那儿谈一会儿啊。实际上很多人也都会，所以大家可以做一些很多很好的交流。其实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 kitchen， 很特别的 kitchen。对，这个刚才讲的是科学与这个艺术的结合，你们是这个艺术与美食的结合，也挺好。对，对对对，非常好啊。那么我们接下来请这个包总啊，包总谈一下这个公用的大厨房，您有什么这个有趣的故事？对，我们说到厨房，其实因为时间有点晚，大家可以去后面取点餐，然后回来再接着吃啊，因为再接着听，因为我们是这个谈到厨房，就是大家肯定更容易勾起大家的食欲哈，所以。这个我们今天的这个校友们分享太热烈了，那个小包各位啊，对你好，哎，王宇，我呢比较喜欢做中餐，所以呢当时 iHouse 有很多那个可以烧火的地方嘛，我就比较喜欢做海鲜啊，然后肉类啊，就当时咱们有很多中国学生就大家一起做了饭，基本上都是那个时间点嘛，然后就大家一起吃饭，每个人做的菜就是拼在一起嘛，所以我感觉吃的特别丰富，然后很营养，就是说，然后印象特别深的，我记得有台湾的两个，就是说校友，不，有一位是校友，有一位是在芝加哥工作，然后住在那的，然后我们有时候就一起，经常一起吃，包括姚教授有时候我们也一起在一起吃饭，然后当时有个女孩子，我印象记得特别深，就她能把武侠小说，就是说从后面开始讲，一直讲到前面。你就说每次有时候吃饭的时候我们就指定一部，然后他能讲得特别非人非色，我们印象特别深，哎，我当时就想，哎呀，那当时太崇拜了，我觉得这个女孩子真好，那当时的作业和那个雷顶太多了，就没细想，时间就过就溜走了，就每次吃饭都很开心很愉悦。但有时候呢姚晨教授也在的话呢，他餐后偶尔会弹几曲钢琴让我们鉴赏一下，就美好的时光都是非常非常快的就过去了。好，谢谢。好的，好的，谢谢。那么下面我们请马教授说一下。I heard that there's a big kitchen in iHouse and shared by many people, and there's a lot of funny stories happen there. Can you tell us something about that? Sure. So, as you can imagine, I am Italian, and for me the food is very important. In Italy, as in China, we have a very strong interest in food.And for me, the kitchen, the common kitchen, was actually a very important point. It was the place where students, after taking classes, would go, cook together, maybe have a glass of wine together, relaxing and chatting a lot. It was the place where people really had the chance to meet and
know each other. Of course, International House had a lot of very interesting and stimulating events, such as the Global Voices program and the programs organized by the community fellows. But the kitchen was a bit more intimate. It was a very good opportunity for really knowing each other in an informal and very relaxed way. So I decided to develop a program that was already established, which was called iMonday. And actually you can see some pictures here. I have four pictures. This is a typical iMonday dinner. This is the old kitchen of International House. And we met together, and I know we normally every week organize a dinner from a specific country. In this case, you can see the people who joined. We really had a huge group of people. In the next slide, actually, you can see, you can develop an idea of how many people we had. Let's see. You see, it was a huge crowd, and it was a wonderful opportunity. Denise actually really supported me in developing this program, which became famous all through the university. And we had students from a lot of other departments, mostly graduate students, joining us and teaching us how to cook food, the food from their countries, the most representative dishes. And so for me, yes, the kitchen was really an important place, a place where I could connect with my friends and build friendship. So we had many nice memories and events that happened. Yes, thank you. Very, very nice pictures and very good event. 这个确实是你像我们不住的爱好者都听说过他的那个著名的这个大厨房，我记得有一次去我还被某个同学引到那儿去看了一下，确实是挺印象深刻。那么我们现在请李总给我们分享一下这个问题啊，就是我们这个大厨房里面曾经发生了什么有趣的故事。 好啊，就是这个咱们这个问题前边，咱们这个学友们都说的挺多的，特别感触深啊。因为我嘛，刚才说了命里注定是 family man， 所以的话，这个不适合厨房用。但是大家看现在，这是我这个是97年，我是97年到98年住在 i house， 这个咱们现在 i house 还是这个应该是1414号吧？这是内外景啊，那个外部就是我在这个门口，这个里边。 是这个小屋子，其实屋子主要是能放一张床和一个这个桌子啊，一个桌子。那年是我29岁，还挺年轻的吧？那时候我在国内，怎么样？还可以吧？是一个小鲜肉吧？怎么样，小新肉啊？那么我那时候的话呢？ 真的说心里话，人生是非常奇妙的。我觉得这个我选这个，我其实到知大真的很重要的一个原因和 i house 有关。那么这里边的话也跟大家稍微多说两句，就是说的我呢，你看我就觉得我不仅是命里注定的李家强 family man， 也注定可能就是要进咱们这个知大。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你看看啊，其实我呢这个中学读了6年的人大附中。 咱们现在咱们知大的中心是在人大这个地方，虽然我没有进人大啊，我保送到外交学院，后来因为外交学院，我结识了从这个普林斯顿来的外教，后来的话呢，我工作以后跟他叫那个什么这个 Solomon Kamel， 跟一直保持着关系联系，然后非常好，然后的话我在国内。 我毕业以后，外交学院毕业以后呢，进了这个中国科协。中国科协当时的这个我们的主席就是刚才这个吴大师带着谁呀？李政道和朱光亚。当时我们的主席就是朱光亚。 后来的话，我呢又到了中国，就是航天部的长城工业总公司做了4年的外贸。在这个时候的话，我就有很多的机会出国，在那段时间我去了30个国家，当然包括美国。在那个期间，我就可以说遍访了包括哈佛、斯坦福，几乎所有的美国名校。但是我非常对芝加哥情有独钟，因为我去美国的第一个城市也是芝加哥。那么我去了以后的话呢，这个真的是芝加哥。
非常的美，在我其内心到现在为止，我都觉得是美，芝加哥是这最美国最美的城市，我觉得有时候都不是之一，真的是这样一个情况啊，就是大城市，对，然后的话非常漂亮，是谁在打断我吗？没有，大家在回应您。对，好好好，那个就是这个啊。然后的话呢，还有呢，我在这个国内工作那六年的时候，你看在政府机构工作过，在央企工作过，同时呢，我呢又在这个摩托罗拉，从93年我大学毕业第三年就做了摩托罗拉大学在中国的第一个这个培训师，管理培训师的导师，就 Master Trainer。这是和我能够在24岁就可以全英文授课是非常有关系的。那时候其实国企是不让兼职的，但是正是因为我跟让国企和这个摩托罗拉达成了一个协议，我以借调的名义，就是每星期都在那讲课，但是呢不仅给我讲课费，还给我们长通工业总公司科，就是中就是这个航天部长通工业总公司，这个也给那什么的，就这个借调费的。所以的话呢，你看看摩托罗拉是不让我感觉到非常不拘一格降人才的这么一个公司。那么就像咱们芝大能够拥抱李政道博士那样一样，所以刚才我听到了以后，我真的非常的感慨。所以芝加哥非就是我的福地，芝大也是我的福地。当时我选芝大有三个原因，第一个原因就是因为我那个外教告诉我的背景是外交学院，那么那个芝大的 public policy school 是非常好的，就 Harris。然后的话我呢又想从以后要从商，从这就是从事管理，正好 Harris School 又有一个 joint program， 就是这个就是 public policy and MBA， 那就是这个当时是 GSB 了。所以的话我很好，就是对于我来讲申请这个 Harris School 很好，正好的话我这个这个外教呢也给我写了推荐信，最后我成为非常荣幸的成为了 Harris School 第一个来自中国大陆的学生。就像刚才咱们诸位啊，刚才咱们有两个诸位啊，今天啊，就是那个这个刚才那个诸位是学长，他90年就去了 iHouse， 他呢也是属于 MBA 的第一批的学生，我是 Harris School 的第一个学生，那年也就只有我一个大陆学生，所以像这个包胜伟啊，这都是我的小学弟了啊，所以你可以看到，就回忆这人生。那么第四这个第一个原因就是芝加哥非常美，然后第二个原因的话呢 ，Harris School 有这样的专注管，第三个原因就是因为我住宿可以选择 iHouse， 而且 iHouse 有大厨房，对吧 ？iHouse 的大厨房，我爱做饭，而且我和我太太的这个结婚介绍人呢是福建人，他的弟弟正好在芝加哥又开餐馆。所以的话呢，每个星期都给我送海鲜呀、啊，然后这个新鲜的食材呀、啊，我呢就拿着这食材就是尽情的做呀。因为的话，我爱吃，也爱吃各地的美食，所以国际的学生也是有各种各样的这个这种美食。所以的话呢，真的是大快朵颐。那么我呢特别擅长的做的菜，像红烧肉啊，像什么什么这个肉片炒豆角啊，烧茄子呀、啊，哎呀，这个国际学生也特别爱吃那个，我这个吃的真的，我当时我就感觉到自己真的是中国美食的这种这个大使一样啊，所以这个跟大家说，好吧，我说的有点长，但是我真的准备，这因为是对咱们的学校太有感情了。因为这个可以说我当时我得到了 the Wharton School， 还有包括哈佛的这个录取，我最后还是毅然决然的选择了咱们芝大。好的好的，非常感谢李总啊，这个精彩的分享，声情并茂的，连当时跟太太怎么这个。但是这样，我这稍微补充一下王悦啊，就是其实呢，我在这个，因为我太太比我晚去了一年，我是97年就那个，就是因为太小了，她一来了以后，她也特别喜欢那环境，我是带着她经常还在那参加活动，但是因为她来了，我们只能搬出去，我们就到了60街上的公寓了。啊，就是这个，就是，但是我太太也是对那儿也感觉到像家一样，嗯。好的，好的，谢谢李总啊。那么我们进入这个第四个问题啊，也是挺有意思的。当年 iHouse 最好玩的是什么活动呢？您有参加过国际之家，就 iHouse 一年一度的周日晚宴吗？
据说他们有一个很著名的一年一度的周日晚宴。 那个我们现在也是请三位原居民啊来回答，我们这次先请嘉谢教授吧。是的，因为其实我是短期居民嘛，所以我忘了当时是要回答这个问题吧。 就是说，对，所以这个讲个小故事吧，就是说跟iHouse相关的，对，因为这个没有在那儿长期住过，就但是对这个还是就是说在最开始的这个住了两个晚上，我觉得是有一些就感觉非常的这个温馨嘛，然后就是说有对，就是我记得对刚才这个跟iHouse对相关的，就是有一次那个。 也是咱们的著名校友了，这个林毅夫老师，就是他有一次去，对我请，就是也是邀请他过去给我们，因为当时我还在读书的时候，请他给我们的这个就是那儿的这个经济学博士的中国学生，然后这个有一个内部的交流，然后对交流完之后呢，这个因为他正好是在芝加哥开我们的美国经济学年会，因为每年都会有一个在一月初的时候。 然后这个我就开这个开车把他对吧，就是讲完之后把他送回会场，然后他就给我讲，他说，哎呀，以前我是在 iHouse 住的，他就说在大学生的时候，对，他其实是在 iHouse 住的，他说当时这个在那边非常努力的读书嘛，对，这个给我讲了一些这方面的故事，然后后来就因为我当时车是停在 UTC 嘛，就一直从 iHouse 那边。 从那个就是经济系，然后先顺着那条街，然后再往南走，是，所以就是说这个就补充一个小插曲，就是我们的这个林老师也是 iHouse 的居民，而且对吧，就是说，林老师其实对于咱们，就我觉得可以这么说，就是说第一个把现代经济学对吧，就是又重新引入。 听过相传的，对吧？这样的一个道博者，这个还是非常的，也希望给校友们分享一下这个小故事。好的，好的，就您提到的那个，就是林毅夫老师，他去芝加哥的时候，我不知道您说是哪年，我在上学的时候有一次，他还我在商学院嘛，然后上学的时候有一次，他还真的是他晚上给我们上了那个有一个小型的这个分享，但我不知道您说的是不是一次。 他当时还挺逗的，因为那个时候肯定不会有很多学生嘛。他还说啊，我要是在国内丁巴那边讲课，楼道里都会站的好多人。我们那个肯定没有那么多中国学生。后来他们还一块吃饭，所以挺有意思。那我们现在请这个于老师，于教授啊，于教授回答一下这个问题吧。当年最好玩的这个活动是什么？然后参加过这个 叫什么Sunday breakfast，Sunday supper，Sunday supper。好的，首先啊，因为我在iHouse的时间比较长啊，特别是在做fellow的期间啊，我组织的是每周有一个 Sunday 的 happy hour， 还是 social hour。 我记得，那么每周晚上，每周日晚上，九点大概九点左右，九点到十点吧，就是给大家准备一些吃的，然后好吃的一般 brownie 好像非常多，我记得，然后大家就是 social 一下啊，互相 networking 啊，交流交流啊，就是非常轻松的氛围啊，大家互相交流啊，这是他比较 casual 的一面，当然也有一些正式的项目，比方说我印象很深的是参加过的这个Thanksgiving 的。 Homestay 的 program 哦，我印象非常深，那是应该是我第二年吧，第二年的这个Thanksgiving 我参加了，第一年比较忙，那么就是去到美国的这个一个小镇的一户家庭里面啊，就是感受普通人的生活啊，也受到了非常热情的接待，所以这个也是对我们社会学家来说也是深入到美国人的家庭中啊，做一些 field work。 感受我觉得也是非常好，然后 Sunday supper 的话，我估计我肯定是参加过的，我不知道是不是指的是那个
和我们的 director 一起吃饭啊，这样啊，就是 annual 对，我肯定参加过，我估计我是参加过的，但是时间稍微隔得久一点了，因为我记得我至少是在我期间有两任 director 啊，我都参加过，他请我们吃几个学生一起吃饭啊，我觉得这个氛围非常好，也是这个 director 都会来关心啊，了解我们国际学生住在 iHouse 的这个情况，然后同学之间来自不同的国家，互相交流，互相认识，互相分享啊，我觉得真的是这个 iHouse 的使命啊，这个促成文化不同跨文化之间的交流和沟通啊，互相的尊重，所以我觉得这样的 social 的 time 是非常非常重要的，这是我的分享。好的好的，谢谢于教授的分享哈。下面我们又要请出来李总了，这个问题是李总的首选问题，所以我们要请他来压个轴啊，压个轴。哎呀，这个啊真的是正好接着于教授说的这个吧，就是其实因为我只在那住了一年，但是我觉得这个 iHouse 给我人生的这种影响真的是很大的啊。那时候的话，就是因为我记忆最深的就是这个 Outreach， 就是 Thanksgiving Outreach Program， 可以放下边我的照片了，看看啊，这个家庭，这个咱们学校跟 Rockford 是等于 Illinois 的第二大城市。但那个城市那就不是一个什么有 skyscraper 的，它就是一个大村庄似的啊，就非常的 spread out， 大概离这芝加哥开车有2个小时左右的这个这么一个 town。 那他们就是我等于是97年去学校以后，等于是11月份就组织了这个活动，我非常积极的报名，因为的话我是一个非常 people oriented person， 我是一个特别愿意，就是因为我从小的梦想就是走遍世界啊，就是我不是，虽然是 family man， 但是我们一家子人都不是那种宅在家的啊，这种 family 这个 person， 我是说的，哎，就是说的，全世界家人也一起去旅行啊，所以到现在为止，我从工作的角度和家人，我去了80多个国家，然后中国所有的地方我都做过项目，就包括港澳台啊，就是所以说这中国可以走遍了，美国我也走遍了啊，世界我也走了80多个国家，那么就从那个时候我就觉得真的是这个人和人。真的是世界人都是一样的，也许政府不一样，但是人真的是这一样的。所以我第一个去的家庭叫 Mofford 啊，这个 Mofford 这个 family， 这个就是看那个起，这不是2个小朋友，然后我们去住在那个就是那个成人的，你们看那个就是左边那个成人，这个叫 Michael， 他呢是 Mary Lynch 的啊，当时也是一个很高职位的。他们家是在 Rockford， 是属于那种大户人家，整个他们就是一条街，就是他们家前面这条街就是他们家的名字叫 Mofford Road， 然后他们占了很大的林子。那么你们再往下看，再看往下看那个照片，再往下对这个照片啊看一下，这个照片呢就是一个中产阶级啊，中产家庭，就是说的我们参加完 Thanksgiving 那次，我跟这个两个家庭都认识以后，他们到什么新年后来又单独去接我去他们家住啊，真的就是我不管在那个大户的家人家，或者在这种中产的家庭，我都感觉到真的家庭对于人这一辈子是非常重要的。是什么呢？在事业上你如果遇到了任何的挫折，你有家庭做一个什么呀幸福的港湾，然后也是你强大的后盾。所以在那个阶段，所以就是这个 iHouse 组织的这样的活动让我更加坚定了，就说是你事业再成功，没有一个幸福的家庭，我觉得人生也是不完满的啊。所以的话就是说的这个，这是我觉得这是这个就是 iHouse 这个搞的活动给我，这是第一个这一个第一大的影响。那么就是说第二大影响就是世界应该是个大家庭，真的我就觉得他到了这个地方的话，就是真的感觉到和平是多么的好，多么的珍贵。在那里边他就是大家真的，我觉得这些家庭给我的感觉就是真的是 open their doors and open their hearts to welcome you, to hug you, 就是觉得
他们而且的话，当时的话就是这些美国的这个父母，就是这些家人，他说的，他们很羡慕中国的这种 extended 啊，这样一个 family， 就是说的可以呢，祖祖辈辈住在一起。但是美国的传统就是孩子18岁应该出去要独立了啊。来，你们看这个那什么，就是这个 diamond family 里边那个中间那孩子小帅叫 Nathan。 当时我就问他什么样的这个走什么样的路，他说他就要走演艺，然后但他学业也很好，就在那时候我又感觉到，在从美国的家庭身上，我又感觉到确实美国的家庭很多人并不像，并不是那么功利，他们真的是愿意追求自己的梦想。 我和我太太也是在教育孩子的时候说的，其实你们要走，就是要追寻自己的梦想，哪怕这些梦想都是非常难走的。其实走艺术之路是非常艰难的，尤其在中国，你搞电影也好，搞音乐没有资源、没有背景，真的是很难。但是我们为了他们追求，因为他们是发自内心的热爱，而且有这方面的天赋，我们支持他们。但是有一点，我一直提醒他们。 我说的，你再怎么做什么事情，应该知道有可能你的做的东西是人工智能，你们要选择的职业未来应该是尽量不要就是很难被人就是人工智能很难代替的。所以我觉得不管怎么样，现在什么 ChatGPT 有了什么，但是真的说心里话，人工智能是很难代替人的情感的。所以我也为两个孩子追求他们的这个艺术梦想感觉到自豪。 那么最后的话，我觉得 iHouse 这样的活动呢，还让我更明确了我自己的价值观。其实我是觉得，就是人生我一直追求的就是有幸福的家庭。然后呢，当然呢，话你这个幸福，那我就是说的，就是一个自由。自由，我觉得对我来讲有三个含义。第一个，首先就是想去哪儿就去哪儿。我觉得我现在基本就做到了，真的，我觉得我想去哪儿都能去哪儿。第二个，大部分时间可以自由自己来支配。 所以呢，你看我其实我在我有30多年的职场的那什么，但是我的确实我知大毕业以后，我到 Honeywell， 我到 Honeywell 完了以后的话，我是代表这个 Honeywell 在深圳做了一家投第一期投资7亿美金的这么一个合资公司。但是我为什么后来决定要自由职业者，就是在 刚刚这个项目做了3年，然后 Honeywell 在2000年的时候就宣布，2001年、2001年宣布就是这个就是要并购GE通用电气宣布霍尼韦尔。这时候的话我就发现组织重组，那时候我已经做到 executive level 了，但是我那时候的话，因为组织重组，所以的话我整个那个项目已经投资了，但是最后还是搁浅了。那时候我就感觉到就是大树 也很难乘凉，所以我人生当中，我觉得一个就是说的，我原来一直想做这个什么 CEO 啊，什么这样的话，就是光线这样职业。当时我觉得那时候太依靠组织了，我后来我觉得我下半辈子，我说我只能组织来找我，我不能主要都找组织了，因为这个确实这个世界变化太快，所以我觉得我能不能李嘉强自己这个名字成为自己的品牌。 所以的话，从2002年以后，我虽然我后来我又代表那个那什么英国石油公司，又到广州去工作，然后的话呢，我回来以后又在柯达做了2年的，05年到07年做了组织发展顾问，组织变革发展顾问，都是属于 VP 级的。但是我这个期间，我是可以跟公司都达成一个协议，我一个是一个 full time employee， 同时我可以在外边做我自己的 consulting， 这个 project。 所以我整个的人生经历30多年，我其实三分之二，我既就是有二分之一我是在这个公司里做，同时我有1/3的时间都在做兼职的工作，就是从摩托罗拉那时候我也就开始兼职了。那所以在这里边的话，就说的我真的我大部分时间可以自由的支配，这也是这个我感觉 iHouse 更加坚定了我这种人生的这种信念。最后一个。 就是自由，不是你想做的事儿就一定能做啊，因为这个的话，你这个的话，你不能随心所欲的，因为这有环境、有道德、有这些的约束。但是我觉得自由，但不想做的一定可以不做。我觉得这也是那什么，所以现实啊，是很多人都目前。 就是现在有一个，就这两天我看的美国有一个stand up comedian 是一个华人的，我不知道大家知道，非常现在很受欢迎，叫这个欧阳万成，英文叫Jimmy 欧阳。他这两天我看他一个名言就是什么 ，Everyone does what they hate for money, and then use that money to do what they love.
就是说的你现在有的时候就是为钱。 在工作，我觉得这个的话，我觉得我很早就已经不是这样一个情况了。我觉得更多的是追求自己内心的 passion。说的有点多啊，但是真真正正的想跟大家那个跟来分享，因为本来这次的话是想在场跟大家分享，就是因为疫情，我的项目被拖到现在，一定要是来趟美国，所以的话非常遗憾不能在现场跟大家交流。谢谢，耽误大家时间了啊，耽误大家时间了。谢谢李总那个这么丰富的分享。 那我们现在进入第五个问题哈，您在iHouse生活期间结识了哪些有趣的朋友？现在跟他们还有联系吗？您毕业之后回访过iHouse吗？或者参加过他们的公开课和校友活动吗？这个呢，我们先请也是请三位校友先请包总来回答一下。包总来回答一下。大家好，我。 我其实对姚教授，就咱们在场的，因为这次没去北京嘛，姚教授的印象也特别深。他当时那个很青春啊，所以脸上全是青春痘，特别青春的时候。还有于教授呢，就是特别斯文，然后很博学。就当时我印象当中是戴个眼镜吧，特别那个博学的一位女士。 还有一位可能今天应该没参加吧，因为他在上海，就老鹰，叫田雨虹，他呢原来，我有一次不知道为啥跟他可能交流，差点打起来了。但我们现在关系特别好，可能不打不相识吧。记得有一次有一个巴基斯坦的一个哥们，就是住在iHouse，他在一个外企工作，我忘了，特别逗。他有一天晚上带我出去。 溜达，他开着车去了很远的地方，但是我们好像走反了，我们要回来，但是感觉越开越远，好像离这个越来越远，油都快烧没了那个车，还好就是感觉好像不行了，但是就前面有个出口，就出去了，他基本上就是说这个缸就烧的那个啥了，就是搞到一个加油站，把油浇好了。 然后就回到了芝加哥，就是特别好玩的一些事情。另外我们还有当时在奥斯的还有好多，今天可能因为有一些人现在也回国了，他们在不同的城市工作吧。还有现在孙教授就孙逸飞，他现在在浙大工作，他当时因为我们也老在一起玩，就说吃饭啊、聊天啊干嘛的，哎呀，就像一个侠女似的，就是。 特别好玩，他也是我浙江的老乡吧，我们还有个同学，叫涂真吧，涂真就是现在在杭州和上海，他现在在做投资吧，他都给我的印象，就特别时尚的青年，穿个喇叭裤，然后喜欢抽烟，然后喝酒，现在是国内一个比较有名的做消费品投资的一个投资人吧。 印象当中还有一些日本的同学、韩国的，意大利的，反正都挺好玩。但是现在呢，因为回来之后呢，原来那个时代呢，也不像咱们现在有微信啊或者其他的方式，国外的基本上就是联系不上了，所以也挺可惜的。我现在回来之后就没去过 iHouse， 希望以后能带着小孩老婆能回到 iHouse 去。 走走啊，干嘛的？就是，但我感觉就是住在 iHouse 是我目前为止，人生最快乐的时光，最想念的时光。谢谢。好的，谢谢老包啊，这个谢谢包总，这个评价还是很有意思。那么我们现在请姚教授来分享一下。这个因为我在 iHouse 住了6年，所以认识了非常非常多的不同学科的这个。 computer science, economics, technology. 所以其实我们都一直保持着这样的联系。我觉得也是正是因为 iHouse 我才得以认识这次跟我学科不一样的大学的这样的专家。所以我走到哪里，比如我去香港、台湾，都能遇到我们 iHouse， 都关系非常好。在北京，我刚回北京工作，我第一次就能。 就是跟老高在一起吃饭啊，
关系非常好，然后于志远也是啊，就是于志远是我第二天在 去 iHouse 敲门找他，他是我第一个给了我一些关于如何去注册呀，如何去了解这个学校的，还有啊，林娟姐姐，对我这个确定叫第二天去敲他宿舍门。你怎么这么巧就敲了？因为是那个通过学生会哦，对对对，当时他还不在学生会负责，所以后来我们在 iHouse 也做了很多年，建立了很深的友谊，到现在也一直都保持联系。还有一个就很小感人的一个故事，就是我在 iHouse 认识一个。非常热爱歌剧的一个哥伦比亚人，他是在 iHouse 住，然后在医学院后来他必须去耶鲁，然后后来就去世了。跟他去世以后，我们所有的 iHouse 的人就是认识他，在这个脸书上给他做了一个 visual 真好，所有都跟他一起，大家一起去缅怀他，过去跟我们在一起的美好时光，非常的这就是 iHouse 的感觉。对，我们讨论这就是一生的朋友。对对对对对，所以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人生的一个港口，或者一个对吧？一个对。好的好的，谢谢姚教授啊，特别特别感人哈、啊。这个说到这个是的朋友，整个 iHouse 的这个认识他的都一块儿缅怀他哈、啊，这个特别特别感人，特别感人。现在我们最后还是要再请一下李总但是李总呢可以给我们稍微简短一点哈。对对对，我这个我不用那个，我不说多，我就这个表达一声。你看今天我特意穿的是我20多年前在学校的这个那时候的 T 恤啊。那么就是我觉得在那儿虽然时间比较短，但是所有的学生都很有趣啊。所以我今天然后我2015年的时候带着孩子，那时候孩子就是还在上初中和高中，特意来上咱们芝加哥大学去参观，也让他们看了 iHouse。 那时候我两个孩子就是说的，哟，这怎么那么像哈利波特的魔法学院呀所以对，但是就是说就是比较遗憾的是跟 iHouse 后来没有更多的联系了。但是我今天想发就是发一个寻人启事。那时候的话我们商学院有个叫曾刚的同学啊，因为他一直在美国，我们因为就是但是只住了一年，就是后来我跟他失去了联系。有哪位同学知道这个他就是也是97年到99年应该在读 MBA 的，如果有咱们校友知道这位同学的，请真的告诉我。非常怀念跟他在一起的时光。嗯，好的好的，谢谢李总。我也替李总再宣布一下哈，就是他发了一个寻人启事，就是他寻找对在 iHouse 的一个老朋友，但是后来失去了联系，然后叫曾刚啊、曾刚，然后大概是97到99在那个商学院的。如果有哪位知道这个曾刚学长的信息可以跟李嘉强跟李嘉强学长联系，他非常希望再找到这位之前的老朋友，而且他也是带着孩子回访的我们的 iHouse 哈、这个好的，谢谢。那么我们现在到了最后一个问题了哈，我想大家应该都有点激动哈，那个因为真的是很感谢各位都在好好的分享啊，就是我们希望每位嘉宾对 iHouse 做一个祝福。还有就是您还记得 iHouse 之家的誓言吗？让我们把友谊之光带到去往的任何地方，您愿意为此做些什么吗？这个呢是需要每一位嘉宾都回答的。我们还是先从现场的三位开始啊，我们从马教授开始，所以我跟他讲一下英文哈。Could you please give a blessing to iHouse? And also, do you still remember the plan of iHouse? Pass the light, the light of friendship to wherever we go. And do you like to do something for that? Of course, I wish that our community will keep strong, that our friendship will last a long time. We have wonderful memories
And this is a great opportunity for us to stay together and be thankful for what we have been living at International House. Staying at International House really changed my life. And this is due to the community of people living there, to the strong friendship I made there. So I'm very grateful. Okay, thank you. 好的，那我们现在就是对先讲请现场的嘉宾们一位都要回答哈。非常谢谢这个把我们的最把我的这个最好的祝福送给我们的爱好，对吧？因为确实是对吧？像刚才这个马教授说对吧？change his life，对吧？确实刚才我讲这个对吧？去知大的还没有成为知大学生的时候对吧？就已经在爱好之处。 而且可能也对后面这个去知大，对吧？也是一个很关键的影响吧。对，就是说，那么在尤其是咱们的这个当前的国际局势之下，对吧？也希望，对吧？我们的人类的各个民族、各个国家之间，对吧？我们的这种和平能够成为世界的主流，对吧？就是说咱们现在也是在倡导这个。 对吧？这个和平和发展才是我们应该是我们的这个世界的幸福的未来，对吧？也希望我们iHealth的这个精神，这个通过我们的知大的学生以及包括我们的知大校友的这个，比如说我经常讲，对吧？就是我的博士生现在也是有应该有三个。 毕业了吧，而且都在名校任教，就是在国内的这个，所以就是说，对吧？也通过我们的这个学术的二代啊等等，就是说把我们的这种知大的精神，对吧？知大的心火啊，能够传递下去。对，我觉得还是要给 iHealth 给知大非常真诚的祝福，而且这个疫情过去之后，因为之前其实每年我都会回知大的，每年都会回去拜访一下。 老师啊，对吧？我今年应该对也会回去，我会专门的去 my house 这个再去拜访，希望能再拍一些照片给大家共享。好的，非常好的，谢谢咱们建教授，姚教授。借用今天我们这个小会的题目啊，我再补多一句，就是iHouse这个团聚友谊。 拥抱世界，倡导多元。所以我衷心的祝愿iHealth能够发光。太好了，太好了。好的，谢谢姚教授。那我们有请这个于教授。我希望 iHealth 能够不断的发扬它的使命，就是这个建立世界性的。 国际性的这些年轻人之间的友谊，我觉得这 friendship 特别重要，因为刚才几位啊，老包啊、姚晨啊，都提到我，因为我们那几年都在一起啊，像我一直记着我们姚晨教授啊，他当时有一个音乐梦想啊，他说要把这个陈佳慈，对，他是广州人，陈佳慈在里面上演这个音乐剧啊之类的，我大概有这个印象。 所以我一直都记着，然后我最近这几年他发的这些发表的作品啊，都是中西合璧啊，非常棒，非常精彩，我觉得很开心。那老包也是啊，一直都有创业梦想，那时候在紧张的学习之余啊，一直交流创业啊，这个我也对他的这个来自温州的创新创业精神啊非常敬佩，真的。还有包括我在 iHouse 认识这些来自美国啊、欧洲啊、亚洲这些小伙伴。 这个虽然有些联系不多了，但是这个友谊真的是印象非常深，因为讲到有这里有好像李总是研究国际关系的，那么但是我是觉得就是通过人和人之间真的建立的友谊的话，真是帮助我们更好的来认识世界发展国际关系，所以我希望 iHealth 能够在更多的城市更多的学校能够传播这样的一个模式。 包括像现在，我们
复旦大学比方说也有很多国际学生、但是没有这样的一个 international house 这样一个机制、一种构建的模式、所以 我很希望以后 iHouse 可以在上海啊，在很多国内的大学可以生根落地、传播这样的思想和理念，谢谢。好的好的，谢谢于教授、非常好，然后我们请包总。这次特别感谢咱们的那个组织者的辛勤工作，我对 iHouse 的祝福是基业长青，同时把我们宿舍的床看能不能弄得更越来越大，呵呵，更大一点，然后呢我呢希望自己以后能经常回去能走走吧，如果后面有遇上去浙大上学的学弟学妹们，也特别愿意推荐他们去 iHouse 住住，感受一下多元文化和认识不同国家非常有趣的朋友、谢谢。好的好的，谢谢包总。那最后呢我们又要请我们的李总、来压个轴。最后尽管哎呦特别高兴、对，尽管在iHouse 只住了一年，但是我觉得 iHouse 的使命和精神已经进入到骨髓里边，所以我觉得作为就是所有的 iHouse resident 或者 potential resident， 我觉得真的是用行动去践行。尽管的话不可能在世界的每个城市都做 iHouse， 但是我觉得咱们可以自己做的，比如说我北京的家和波士顿的家都做过 Airbnb，然后的话接待了40多个国家的几百名数百名的来自不同群体啊，不同这个行业呀背景的人，让我们两个孩子，我们两个孩子虽然去了只去了20-30个国家，但通过接待这些40多个国家的这些不同的人，他们更加了解了这个世界的友谊和平的重要。所以的话呢，我是一方面我觉得咱们自己能用自己的行动来践行 iHouse 的这个精神，同时的话我也是希望我们 iHouse 包括我们每个浙大的校友都能为世界和平做贡献，尤其为咱们现在的中美这种比较紧张的尴尬的关系做出自己应有的贡献。好的好的，谢谢我们李总啊，这不愧就是搞国际关系的，这个上升到我们现在这个非常敏感的也令大家非常尴尬的这个中美关系哈。其实从我们有留美的经历，我们还是希望就是这个两个伟大的这个国家啊能够走好啊，给世界这个带来一些更好的这个平安啊发展，是吧。那么我们今天的这个我们的 panel discussion 啊，我们这个到这里就结束了。其实今天这个主持呢也特别有意思，如果说是按照一般的主持的惯例呢，我肯定是要严格的遵守时间的啊，但是今天大家校友们的发言啊还有各位嘉宾的发言太令人感动了，所以我都不忍心打断他们。我觉得大家也是疫情之后很难得有这样的一个聚会，而且呢很多人他并没有在 iHouse 居住过，包括像我也只是去过几次，那么我很希望了解一些这个 iHouse 它的故事啊它的起源啊，所以我觉得可以听一听。当然我们不想让大家饿着，所以大家可以去吃东西啊，同时在听我们。那么现在呢我们还有两个小小的环节啊，一个呢是请我们那个芝加哥大学校友总会的这个主任那个 Natalia 她现在在线上，她要给大家一个这个 closing speech 啊，我们现在welcome Natalia。 Hi, give me thank you so much. Oh, where's my camera? Yes, we can hear you. Hi everyone.Are you able to see me as well? Hi. Well, good afternoon, honorable guests, University of Chicago faculty and Beijing Center staff, UChicago alumni, friends, and family. My name is Natalia Bonfante-Ginez, and as Senior Associate Director with the Alumni Communities and Volunteer Engagement Team at UChicago Alumni, I have the privilege, truly, of supporting the incredible workof alumni volunteers in most of the areas outside of the United States. I've been with the University of Chicago since July of 2019,
And since then, I have been a witness to the incredible commitment that you as UChicago alumni have to create continued meaningful engagement and providing supportive community to your fellow alumni. Tonight, I'm really humbled and thankful for having the opportunity to briefly address you. And congratulations truly to the International House on its 90th anniversary. Its goal of promoting cross-cultural understanding, mutual respect, and friendship among students and scholars has obviously lasted much longer than the few years that each of you spent in Chicago. Your experience as a student at the University of Chicago directly impacts your experience as alumni, and your presence here tonight joining this celebration is proof that the tides made during your time at the I House in Chicago left an indelible print in your lives and your hearts. Thank you to the University of, to the UChicago Alumni Club of Beijing, the leaders, for bringing everyone together to celebrate this milestone in the history of the I House. Your interest in supporting this event is one of the examples of the incredible work being done by alumni around the world to connect the UChicago community. This past year, my colleagues and I were able to support over 250 alumni events globally, the great majority of them organized by fellow alumni equally dedicated to their volunteer work. Even during the past three difficult years, UChicago alumni have remained active and have reimagined ways to come together and continue to bring important and challenging topics to the conversation table. But at the same time, you have strived to offer opportunities to learn, network, and have fun. We at the UChicago Alumni Offices are working to bring you meaningful ways to engage with the university and your communities. Please know that you are an important part of the University of Chicago. And we want to hear from you and work with you to make your experience a positive and rewarding one. There are several ways in which you can stay connected. Please reach out to your local UChicago alumni leaders, join any planned events locally or virtually, help plan an event, volunteer to be part of the local event as an expert or panelist, or offer your expertise to alumni across the world during career month, for example. And if possible, come visit campus during alumni weekend to celebrate your milestone reunions anniversaries. It's coming up in May. And speaking of participating of events, although I'm usually based out of the Hyde Park campus, I am currently visiting Hong Kong, supporting President Paul Olivisatos during his visit into the University of Chicago Francis and Rose Yuen campus. President Olivisatos will be addressing the local community on Monday, the 27th, as part of his UChicago Engage series, where he talks about what he envisions for the University of Chicago's future. Alumni from close by areas have been invited to join virtually. I encourage you to register for the virtual session starting at 6:30 in the afternoon. Additional information is available at the Alumni and Friends website. I wish I would have been able to be there in person tonight, and I truly hope to have a chance to visit Beijing soon to meet you. Thank you again for this opportunity. Congratulations once again to the I House on their anniversary, and hoping that its work will continue for many, many more years in the future. Thank you, Natalia. Thank you for supporting this event. And we wish you a good trip to Hong Kong, and we welcome you to Beijing. And if we have chance to Chicago, and we would like to meet you. Okay, thank you. Thank you so much. Everyone have a good night. Enjoy the rest of the reception. Okay, thank you. Bye. 那么我们下面呢还有一个特别有纪念意义的一个仪式啊，这个呢，因为我们今年毕竟是在庆祝我们这个国际之家的 I House 的90周年，所以我们的组委会呢还是很温馨的给大家准备了一个蛋糕。下面呢，我们有请王垂林教授啊给我们切蛋糕，啊那蛋糕呢？哦，对，蛋糕。 好的，有请王教授。啊，可以，那您二位朱教授一块切，好的，好的。然后呢，咱们还有两个点，一个是照集体票，然后现场加群是什么？对，先请二位切，对，非常好，非常好。对，切吧，切吧，好，一横一竖的。
大家可以看到这上面的数字吧，九和零，这都是我们组委会的这个创意，大家非常精心的。好的，谢谢王教授和朱教授，谢谢，非常好，非常好。还是像九家群，咱们那个面对面建群的话，023025，好吧，自己面对面建群就知道。那个来问学长，您上面来讲吧。 那请大家注意一下，请现场的嘉宾们注意一下，请大家面对面建群，面对面建群，的那个号是什么？2302。2302，就是今天。2302，2302，什么？2302，把我拉进去哈，把我拉进去。 哎，还有个什么环节？哦，对，都上完吗？好的，那个大家加完群以后，请所有的这个嘉宾和这个观众都上台上来，我们照一个大合影。大家加完了吗？大家加完，请大家。对，但是我感觉能站下吗？ 要不要把这些凳子撤一撤？好，放不下吗？是谁负责照？能不能先收一下，看看？